我们下面补充一段呢，相图。相图呢，是对运动的一种描述方式。我们以前讲过，我描述一个粒子的运动，我用这个粒子在 t 时刻的位置，就是 r 矢量括弧 t 就可以了。那它的速度呢，就是 r 一点。r 一点是代表呢，位矢关于时间的一阶导数。这种描述呢，就所谓用运动方程的方式来描述。这种描述呢，有时候是不完备的。我们往往用位移和速度，或者用角位移和角速度的关系图来描述运动，这个图叫相图。我记得我以前说过，一个粒子啊，我描述一个粒子的时候呢，可以用它的位置和它的动量来描述，啊，这种描述形成的空间呢叫相空间。好了，现在呢，我们用一个粒子的位置或者速度，位置和速度或者角位移和角速度的关系图来描述。那这种描述的方法呢，就所谓的相图啊，这个相呢和相空间联系在一块儿。我们以角位移和角速度的关系为例来讨论。假如一个体系，它在某一时刻的位置角度是 set， 那在这个时刻它的角速度呢是 set 一点，我们就把 set 一点和 set 之间的关系称为相图。我们下面用这个例子来讲，我假定有一个氢杆连着的一个小球，刚性那个氢杆连着一个小球，这个样子。我以逆时针方向定义角度，这个时候呢 set 等于零，然后 set 慢慢大 ，set 等于二分之派 ，set 等于派，二分之三派 ，set 等于二分派，二派等等。反过来角度为负的，这样描述。那么沿着顺时针方向的角速度应该是正的，对不对？注意，我们就规定按照，说错了，按照逆时针方向，角位移是正的，角速度也是正的。我看一下它的相图应该是什么样子。首先呢，我刚才说过了，相图可以来描述运动状态，并且相图比运动函数呢包含更多的信息，可以完备的描述运动学的内容。我们就以这个例子看一下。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摆啊，小幅度的摆动，就是 set 角比较小的时候。大家知道，如果 set 角比较小的时候，它满足的方程是什么样子啊？运动函数应该是这个样子。当然，你角度非常大的时候也可以用这个式子来描述，但是呢，太大的时候就不行了，对吧？太大就不是简谐振动了，对吧？所以还是比较小的时候用它的描述比较精确。我看到中学教材写啊，说摆角 set 小于等于五度的时候，才可以用这个式子考虑，大于五度就不行了。我不知道谁这么写的。这个角度是任意值的时候，只要不是零，那这个式子就不严格成立，对不对？因为你在得到这个简谐振动方程的时候，把 sin set 或者 cos set， 把 sin set 要变成什么？变成 set， 对吧？所以那个五度说的没什么道理。我跟几位中学老师讨论，他不知道谁写的，就是角度比较小的时候呢，才是近似的是简谐振动，是吧？我们认为角度很小。所以呢，这个运动函数可以使用简谐振动。当你角度大，你愿意用它写也可以，不过精度要小一点，对吧？没有对不对，只有好与不好，对吧？广告词不有句话吗？没有最好，只有更好，对吧？所以我们现在用小角度摆动来讨论问题。这个时候的角位移可以写成这个样子啊，第一个是角位移，第二个是角速度啊。然后呢，我就可以把描述相图的方程写出来，就是个椭圆方程。你把 set 方和 set 点方写出来就这个样子。set 零代表角振幅，是最大的摆角，它是个椭圆方程。大概想象一下，我横坐标作为角位移，纵坐标就是角速度，这是派，这是负派，这是零。大家看一下，
如果我这个摆啊，我这么摆，大家注意啊，我这个摆呢，从零度摆起，我从零度摆起，大家看，摆起来了。在这图上应该怎么画？你们想象一下。首先，你找到角速度最小的两个点，应该是哪一点？两点。假如这个摆角 θ 零这么大，不是派啊，这么大。那在这两点角速度应该最小，对不对？就在这个正方向和负方向摆幅最大那个位置，就正幅那个位置，角速度应该是零。为什么角速度是零啊？啊？为什么到这一点角速度变成零了？看这个问题问的挺损是吧？因为它静止了就是零，你它为什么是静止呢？因为这个速度要改变方向，对吧？速度是连续的一个物理量，改变方向的时候必须经过零啊。好了，我还得画，它在摆上。大家看这个像图是不是这个样子？应该是这个样子，应该是个椭圆，对不对？这是摆角比较小，摆角的大点应该是这么个椭圆，对吧？再大是这个椭圆。哎，咱们别着急啊，这个要搞清楚，这个、搞清楚就都搞清楚了。比如我现在啊，从这个 θ 角等于零这一点开始，这是啊等于零，等于零时候这个位置，对不对？我就看这个小圈，这个 θ 零啊 θ 零等于这么大的时候。θ 角等于零的时候相应于经过平衡位置，对吧？角速度最大，对吧？然后呢，我看那个逆时针那块，是不是应该这样跑啊？跑到这儿之后呢，角速度变成零了，而角位移变成最大，然后接着呢往这么跑起来，对吧？这个是呢，我们用这个像素呢，就可以描述呢，小角度摆动的时候，这个摆的运动状态。当然，你这个图呢，我不用这个来描述，我分别用这个式子和这个式子也可以描述，对吧？也能画出这样的图，但是用这个图呢更方便。在小角度摆动的时候呢，这个像图能够完备的描述运动状态这件事儿，并不是很明显的。下面会看到，在临界态的时候，也就是说啊，这个摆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大家注意，摆到这个位置最上面的时候，恰好呢就不摆了。如果我这个动能恰好使全部变成一个势能的时候，下一个时刻它往哪边摆啊？顺时针还是逆时针啊？还是静止啊？你能不能判断？你不能判断，稍稍一点扰动啊，它就会可能顺时针，可能逆时针，还可能静止不动，对不对？这个状态叫临界态。有临界态的时候，这个描述你用那两个方程就不方便了，但是你用像图描写呢就非常方便。而这个临界态里面物理非常丰富，包括混沌现象、分叉现象等等。所以用像图的方法来描述一个体系处于临界态的时候是非常有效的。我们介绍像图，就为下一期讲振动音波之后介绍非线性系统打下一个描述的基础。所以在小角度摆动的时候，在这种决定论的情况下，像图它的意义并不明显。我们看另一种情况，给足够的冲击速度，让这个摆啊绕轴通过最高点按决定论的方式自由摆动。第二种情况这样，我这个冲击力很大，让它这样摆动，决定论的方式一直是顺时针的，或者一直是逆时针的。大家注意啊，我得用手把着点，否则它这个惯性太大就倒了。这种情况比如我现在是逆时针摆动，大家想一想这个像图应该什么样子。你们想想这个像图应该什么样子。首先这个角位移是最大的时候，最大的时候这什么状态啊？角位移最大应该是这种情况，派，对不对？这个时候这个
角速度是不是零啊？不是零，就不是零，不是不一定了。我就让它这么摆啊，我冲击力很大，让它能够通过最高点按绝对的方式自由旋转。顺时针的情况，这个像图描述这个 set 点和 set 的关于的曲线，在这个 set 轴的上面还是下面？逆时针的时候在上面还是下面？顺时针呢，应该在下面，对吧？因为逆时针的时候啊，那个 set 一直是大于零的，而顺时针的时候 set 点应该是小于零的。注意，今天说话有点颠三倒四啊，我刚打完点滴，看到了吗？这还出血呢，所以大家谅解啊。好了，大家看，我们看逆时针情况，应该是这个样子，看到了吗？别着急啊，你们先看这种情况，先看 set 等于零的情况，就是在这种情况这么摆吗？在这种情况，这个时候角速度最大，对吧？因为这是势能最小，然后慢慢角速度小小小，但是 set 增加， set 增加到派的时候角速度最小，看到没有？就这个挖兜角速度最小，然后角速度增大， set 再增大，就这么转起来啊，就这么转起来，看清楚了吗？逆顺时针呢，我们看顺时针，顺时针应该这样，对不对？你看 set 等于零的时候角速度也最大，但是呢反方向最大，然后这么转起来， set 等于啊 set 到派的时候呢角速度最小，到派的时候角速度最小等等。我这么说，我从零到负派，零的时候角速度最大反方向，到负派的时候呢角速度呢不是零但是最小，然后接着角速度增大。总之啊，顺时针逆时针呢我们看得比较清楚。而在这个项目中啊，就比用那个运动方程描述就更清晰一点了，对吧？我一看啊，这逆时针，这是顺时针。我一看啊，最高最大最大转角的地方它的角速度不是零等等。你看得比较清楚，对吧？当然呢，这种情况你用运动方程还是能够描述的。这种情况，初始的冲击使这个小球达到最高点的时候呢，速度恰好为零，就动能全部转成势能了。那下一个时刻，到达最高点之后，顺时针转还是逆时针转还是静止不动？当然了，都可能，对吧？我们刚才讲了，最高点为临界态，这个时候的运动是非决定论的，你根据你的知识，你不能判断呢，下一个时刻呢它是往右转还是向左转还是静止不动，这种状态叫临界态。在实际问题中，临界态的问题很重要，也经常出现。我们看它的像图应该是什么样子，大家想象一下应该什么样子。这种非绝对论的情况，一个最明显的特征是什么呢？当转到最高点的时候，这是最高点，对吧？但是这也是最高点，角速度是零，就转到这儿的时候呢，那个运动点那个线空间那个点啊，应该在这个位置，对吧？正好在这个位置。下一个时刻呢，如果还应该沿着逆时针呢，它应该这么转去，这么跑，对不对？你按照顺时针转呢，它应该这么跑了，对不对？所以这一点呢还有可能静止不动，再也不动了，有三种可能，对吧？逆时针接着转，顺时针转，或者静止不动。所以这个像图呢是这个样子，假如开始是逆时针转，转到最顶端角度为派的时候，下一时刻呢有可能是逆时针转接着转下去，有可能是顺时针转。我有个教案，可能这条线这么画了，对吧？应该是这么的，要顺时针这么回来，对吧？你们得改过来。还有可能呢静止不动，这个点我们叫临界态啊，出于这个点的运动状态叫临界态。我们把它像图画出来，如果在临界态之后继续逆时针转的话，像图应该这样，对吧？否则呢应该是这个样子。所以呢用这个像图可以完备描述这种有临界态的这个状态，你一看就知道啊，这是个临界态。
而这件事情呢，你用运动方程呢是很难描述的。用以前的方法不引入相空间，光用 R 或者光用 set 来描述很难，不是不能，得费很多事，而且不清晰。所以相图呢，在有些时候，例如这种有临界态的状态的时候，它是比较有效的。我们现在有三种情况，这是相图，横坐标呢代表角度、角位移、角位置，纵坐标代表角速度。这个代表什么运动啊？第一主线代表什么运动啊？单摆的小角度摆动，对吧？是决定论的。第二主线蓝色的这个线呢，代表什么情况？也是决定论的，速度很大，在最高点的时候也有速度，要么这么转，要么这么转，对吧？第一组线和第二组线都是决定论的，第三组线黑的，那代表非决定论的。最高点的时候呢，它是一个临界态。我们分别看一下，这是第一组线，红的代表小角度摆动是决定论的，第二组线是自由态，也是决定论的，第三组线呢有临界态。我们先看一下摆的相图，这是个动画。上面就是我们做实验这个摆，就是这个摆。下面呢，横坐标代表 set， 纵坐标代表 set 余弦。它画的不太好，不太好。这个二分之派是可以，派它写在这儿了，它应该在这个位置，对不对？它是为了解约这个图形，可能画在这儿了。派压根可以不用，是吧？我们看一下相图，我看它摆怎么转。开始呢，转圈了，开始摆在这个位置。负的二分之派的位置，然后呢逆时针转，大家看啊，要转了，一转你看底下的相图应该什么样子，是不是这个样子？逆时针转，角速度在 set 等零的时候是最大的，对不对？转到了 set 角等于二分之派的位置，不到二分之派啊，是 set 零吧？从负的 set 零转到了正的 set 零，经过 set 等于零的时候角速度最大，然后要回来。看回来就是顺时针了，对吧？回来了，转一圈，看清楚了吗？不同的角振幅，它那个转的那个相图是不一样的。这是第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我们看一下决定论的，这个是负的二分之派啊，这也不是决定论的，这是负的二分之派的振幅的情况下那个转动。啊、哦，这个他图画的不大好。这条线大家注意啊，这一条线和这条线是有临界态的啊。我们的编号呢，这是三，第三组线，这有临界态的，黄的这点代表临界态啊。这个没有黄，你别看里面这个小角度摆动，你看这个临界态的。大家看啊。到那儿有可能，你看，有可能这个呢，这又变成自由态了。这是自由态的，这两条线是自由态的，它这个对应不太好啊，做这个软件做的不太好，也许是并没有按照我们这个讲法去做啊。大家来看一下，这是角度为 set 零的情况，逆时针转构成一个周期，是吧？这是不同的振幅，这个振幅是负二分之派的，二分之派的情况。下一个是临界态的，看什么？临界态的。我下边验的时候呢，它转到了临界态，就是最高点的时候呢，可能是逆时针转，也可能是顺时针转。哎，这个回来了，变成顺时针了，对吧？这是自由态。那看清，就这么几个。以后呢，我们要有什么能力呢？一看相图，我就知道你的运动状态是什么样子，哪是临界点，是决定论的还是非决定论的啊？这就够了。好，这个图我们就看到这儿。
我们再看一下周洛体和唐王振子的相图，就任何一个体系啊，你写出它的位置和它的速度之间的关系，这个关系就是相图。我们看一下周洛体，这是一个弹簧，一个线圈，线圈呢有电源电池，现在如果让线圈通电的话，由磁性这个钢珠呢被系上，对吧？然后打开电键就自由落体了，对吧？这个高度呢，这个坐标呢叫做 y， 这个高度叫 h， 这个方向代表它下落的速度。你看，位置跟速度的关系构成相图。大家想象一下，我这个电键打开之后，这个落体落来之后，速度跟高度的关系应该什么关系啊？啊，应该什么关系啊？好，我们看相图，落下来了，哎，应该是这个关系。v 方等二 g，h 减 y，h 减 y 代表 t 时刻落下的高度，对吧 ？y 代表小球在 t 时刻的位置坐标。哎，是这么一个相图。我们再看一下一个弹簧振子，这是弹簧振子，横坐标代表位置，纵坐标代表速度，啊，这个是平衡位置的中心点，我们取的坐标原点。我们看一下啊，从正方向最大位置到坐标原点，相图应该是这样的，因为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呢，速度是最大，对不对？反向最大，应该是这个样子的。下边，哎，到这儿了，到反方向的负方向最大位置，这时候速度是零了。然后呢，开始往正方向运动了，运动到正方向的速度最大，然后形成封闭曲线。振幅不一样呢，这个椭圆也不一样，椭圆的长轴和短轴也不一样，对吧？有好多。这下面的方程，这个方程就能量守恒方向，二分之一 mv 方加上二分之一 kx 方等于1，k 代表这个弹簧的进度系数。还有好多体系，你都可以画出相图来。这一章我们就讲完了，下面内容你们回去看一下。啊，匀加速运动啊，抛物运动、斜抛运动等等运动，这个中学大家都会做。不过呢，我们是从微积分的方法呢，把这公式得到，你们回去看一下啊。好，大家看一下，你能不能描绘呢？这个摆，这个小馄饨摆下边那个摆锤儿，它运动的相图。小角度摆动呢，没有线性，没有非线性现象。所以呢，这你可以画出来，可以预测的，对不对？看下面的摆锤，红色那点你看一下，如果大角度摆动，底的相图什么样子？你能不能画出来啊？我这角度还不够大。如果你能画出的话，那个相图是很乱的，是吧？看来是很乱的，对吧？但是这个乱不是随机的乱，不是像我们有一盒子理想气体里面的分子运动的时候那种随机的混乱，它还是由方程得到的，对吧？但由于非线性得到了这种决定性的混乱。你要是能用眼睛看出那个小摆锤的相图来，那你就相当能了。但你通过列且解这个微分方程，考虑非线性相去迭代，是能把这个相图画出来的。你们看到了好多什么劳伦兹吸引子等等，那都是相图。那以后我们会陆续的接触这个问题。总之，在描述非线性系统的机械运动的时候，或者其他运动，包括电磁运动的时候，相图这个描述方法是经常用到的。